申屠君，我糖尿病十几年了，阿弟肾呢，他还好吗？申屠君，唐肾到底是咋回事？好好的肾怎么被糖尿病玩坏了？医学科普哪家强？中国申屠最在行。糖肾这个危害肾大的病魔，申屠君司他绝不手软。带上家伙，和申屠君一起去肾脏走一圈吧。肾脏在哪儿？伸出双手，摸摸后背，夹着脊柱的两条肌肉和最下面一根肋骨交接的区域，巴掌大小，那里面就是肾，左右各一个。肾脏外观像蚕豆，但有三大功能证明它其实是个王者。代谢功能，细胞有生有死，时刻进行着，细胞产生的垃圾被血液一路带着跑，而肾脏就是人体的垃圾处理厂。当血液经过肾脏的时候，肾会认真检查着血液里的每一个东洞，有用的留下，没用的扔进尿里，排出体外。维持稳态，人体内的水和电解质要保持在一个稳定的状态，这也得靠肾。肾随时盯着身体的数据指标，缺水了就少尿一点，水多了就多尿一点，身体里的钠多了就扔点钠去尿里，钠少了就从尿里捞点回来。在肾脏的辛勤工作下，身体才能正常运作呢。内分泌功能，肾能分泌多种激素，比如能调节血压的肾素，促进红细胞成熟的促红细胞生成素等。总之，肾脏在人体里那也是绝对的大咖。那强大的肾到底是咋工作的呢？肾里面有两类工作车间。一，过滤车间。肾小球其实就是毛细血管七缠八绕卷成个团，虽然结构很山寨，但却很实用。血液里 90% 是水，剩下的是由红细胞、白细胞、血小板等组成的血细胞军团，和由白蛋白、球蛋白、纤维蛋白等组成的蛋白质军团，以及人体代谢的各种物质。血液一股脑怼进肾小球，工作开始了。肾小球就像是个筛子，个头较大的血细胞和蛋白质会被留在筛子上，也就是留在血液里。个头较小的物质如葡萄糖、氨基酸等和水一起穿过筛子离开了血液，这些被筛下去的家伙医学上称为原尿。二，回收车间。原尿一点一滴地从成千上万个肾小球车间生产出来，它们通过微管道、小管道、粗管道慢慢汇集到一起，这个汇集的地方叫做肾盂，能够走到肾盂的才是真正的尿。尿在肾盂稍作停留后，就随着输尿管离开人体，那叫一个舒爽。重点来了，镜头对准这些运输管道，它们还有骚操作。如此漫长的运输管道其实是为了挑东西，它们会根据身体情况把身体需要的水、电解质、氨基酸、葡萄糖这些有用物质再重新捞回到血液，医学上称之为重吸收。上数据，一个50公斤的成年人体内约有4升血液，而每分钟就有1.2升的血液流经肾脏。肾脏每天要处理超过1700升血液，产生的原尿约有180升，最终排出体外的中尿仅有1到2升。肾脏就这样不断地重复着过滤、筛选、捞回的工作，工作强度之大，工作之精细，震撼了有木有？996的申屠君必须向007的肾脏致敬。哇，申屠君，这肾脏简直帅到炸裂！申屠君，说好的糖肾呢？糖在哪儿？糖尿病又是怎么把肾搞坏的？申屠君，水肿、高血压、蛋白尿都是咋来的？不说明白不准走。小姐姐莫着急，淡定能养肾。带申屠君回去沐浴更衣一番，关于糖肾的秘密，这些烧脑内容咱们下集见，啾咪。